一日不养百日病，百岁须得千日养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养生主。俗话说，人可一日无肉，不可一日无豆。豆子中含有丰富的蛋白质，在秋季进补贴秋膘时多吃肉不如多吃豆。豆子既能预防骨质疏松，还可以降低胆固醇，高蛋白低热量，可谓是一举两得。下面就给大家分享四种豆子的吃法做法，都是家常食材，便宜有营养，老少皆宜，天凉了要懂吃。一、红豆推荐做法：山药红豆卷。一、红豆提前一天泡发，放入锅中煮30分钟，煮软以后捞出，沥干水分备用。二、山药去皮后切成段，放入锅中蒸15分钟，蒸熟以后取出来，压成山药泥，放在一边晾晾，然后加入面粉200克、酵母3克，揉成面团，用盘子盖住，常温发酵1小时。三、面团发好以后取出来揉搓排气，切成相同大小的面剂子，把面剂子揉光滑，擀成小饼，放入适量的红豆馅压实，卷起来做成红豆卷的生胚，再次发酵10分钟。四、蒸锅中，水烧开以后把红豆卷放进去，大火烧至上气，转中火蒸15分钟就熟了。15分钟以后关火，等2到3分钟再取出，柔软香甜的山药红豆卷就可以享用了。二、毛豆推荐做法：卤水毛豆。一、准备鲜毛豆适量，用清水洗净豆荚上的灰尘和杂质，剪掉毛豆的两头，方便卤制时入味。二、锅中加水，大火烧开以后加入少许小苏打，保持翠绿，一勺食盐入底味，把毛豆倒进去，水再次烧开后转为中火煮6分钟，把毛豆煮熟倒出来备用。三、小米椒剁成粒，大蒜切成末，然后倒入7成热的油锅，激发出香味。四、接着熬制卤水，锅烧热不用放油，放入香叶、桂皮、八角、干辣椒、花椒，适量小火慢慢翻炒出香味，闻到大量香味以后加入适量的清水煮20分钟，让大料的香味融入到汤水里面。五、20分钟以后沥出锅中的料渣，加入适量的食盐、鸡精、生抽、香醋、蚝油、花椒油，喜欢吃辣的还可以放一点辣椒、红油，搅拌均匀，然后把毛豆倒进去，倒入蒜末、小米椒拌匀，用保鲜膜盖住，密封腌制2小时再食用，口感最佳。三、豌豆推荐做法：虾仁炒豌豆。一、鲜虾仁200克放入盆中，加入食盐拌匀入底味，打半个蛋清继续抓匀，增加滑嫩感，再放入1小撮淀粉拌匀，锁住水分腌制5分钟。豌豆300克放入碗中，另外准备1个小碗，加入食盐2克、味精1克，淋入1点水淀粉，搅拌均匀备用。二、烧半锅开水，放入豌豆，淋入1点植物油，锁住营养，汆煮1分钟左右。豌豆断生以后放入虾仁继续煮20秒钟，倒出来用清水清洗过凉，虾仁不能久煮，不然鲜味容易流失，吃着不够嫩。三、锅内烧油，油温5成热，把控过水分的虾仁、豌豆和刚刚准备好的料汁一起倒入锅中，开大火颠锅翻炒，食料入味，香味融入以后即可出锅。四、一道清淡可口的虾仁炒豌豆就做好了，口味清淡，营养足，老少皆宜。四、荷兰豆推荐做法：小炒荷塘。一、荷兰豆掐去两头，随便把老筋一起扯掉，用清水洗干净，莲藕去皮后切开，切成薄片，红椒、胡萝卜都切成菱形片，用来配色，木耳泡发撕成小朵，碗中倒入食盐、味精、白糖、鸡精、淀粉、芝麻、香油，用清水化开，调成碗料，方便一会儿快炒出锅。二、锅内烧水，加入食盐和植物油，增加底味的同时保持色泽，大火烧开以后放入莲藕、荷兰豆、红椒和木耳，快速汆煮30秒钟，立即倒出来过一下凉水，炒前汆水不仅颜色好看，口感还清脆。三、锅内加入清油，油温5成热时倒入配菜，开大火快速翻匀，沿锅边烹入碗料，保持大火快速收紧后立即出锅，清脆可口的小炒荷塘即可享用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